强台巴威来势汹汹，暴风范围大。县长杨文科指示全面戒备，针对道路、桥梁、雨水下水道和水利设施三大系统展开巡查和超前部署，也出动怪手到豆子埔溪和猫耳丁干线，加强河道的清淤，来增加排洪容量。怪手加紧赶工，挖起竹北市豆子埔溪淤积的土沙。因为强台巴威来势汹汹，县长杨文科指示全面戒备，针对道路、桥梁、雨水下水道和水利设施三大系统展开巡查和超前部署。县长指示我们要做超前部署，还有我们特别的巡查，主要是针对道路、桥梁，还有我们雨水下水道以及我们水利设施这三个部分来做。特别的巡查。那首先在道路跟侧沟巡查的部分，我们现在已经开始在进行当中，然后也针对前一次有前次豪雨0626豪雨的部分有受到一些淤积的部分，我们也紧急来做一个清淤。那在雨水下水道的部分，我们也启动了淹水地区这一次淹水的比较严重的地区，我们有做特别的一个巡查。0626豪雨造成的河道淤沙也赶紧清除，并紧盯下水道系统防淹水。县府已经发文各乡镇市公所同步清理辖管道路和沟渠，落实联合防汛。而第一线防洪的淹水感测器、抽水机和水门等也都完成检查，功能正常，并出动3组机具、4台怪手、6部卡车，进行豆子埔溪和3公里长的猫耳丁干线做河道清淤，来增加排洪容量。那在豆子埔溪跟猫耳丁干线的部分，目前我们的总共派出3组机具4台怪手以及大概6部卡车来做我们这个整个清运的一个工作。我们也发文给各公所，针对上述包含道路、桥梁、雨水下水道以及我们水利设施的部分，该巡检的部分、该清运的部分。大家来一起合作，来共同完成防汛的一个工作。消防局已经完成救生艇等救灾准备，全面上紧发条，针对山区和沿海容易受灾的区域，强化警戒撤离。强台巴威预估周5、周6最靠近台湾，暴风范围大，防台马虎不得。新竹新闻罗正浩、黄佳慧采访报道。